好啦，今天在水秀农场，终于来水秀农场了。好，我先开始搭帐。旁边那边有在施工，所以会有那个挖土机的声音。夏天啊，真的要选这种树林的营地。带了一个小帐篷。怎么又种石头嘞？
我居然1个小时就全部搭好了，然后也放好了，我还有拍摄拍好嘞，太夸张了。我因为小帐而已，我也没搭天幕，本来想要搭天幕，所以这个时间是庆功啤酒时间。今天喝冲绳初浪特调风味鸡尾酒，这个什么青柠海盐风味，酒精6%，对，哇哇，这好好喝哦，很好喝哎，没有酒精的味道，很像就在喝就柠檬气泡水。刚刚发现我的凉鞋坏掉了啊！我车上还有一个拖鞋，等一下去换拖鞋。要去上个厕所。今天整个营区只有我一张。这里营区每一区都是树林区，只是 C、D 区有车道，可以让你开车子放东西。那今天营区只有我一个，所以营主让我把车放在旁边。好大的停车场，厕所到了，旁边有冰箱跟饮水机。平日只有开放男厕，男厕大到可以停欧多拜。前面是厕所，后面是卫浴。我不知道要敲到什么时候，那就睡一下好了。今天要做米子料理，
虾子，呵呵，我把虾子先洗过弄干了，然后好，我要剪柴米纸，剪1/4。然后要把它打烂，让它可以粘在上面。这样子，对，这样。先来撕一片米纸看看，哇，炸虾子喽！好了，要炸喽！哇哦！蛮漂亮的，像一座山的米纸。好了，我先这样吃看看。哦，很好吃哎，很好吃。
嗯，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虾子也熟了，哈哈哈！关火，关火。嗯。蔬菜汤还蛮好吃的，给我煮成蔬菜豆腐火锅。我也不知道。好，我先继续把它吃完，没有要拍了，我先吃完。刚去洗澡，现在要来去睡觉喽，晚安。啊，旁边施工上班了，然后还有鸡叫声。我戴耳塞了，降噪耳机。没办法睡了，起床。来煮个水，泡咖啡。
花椰菜摆成一个圆形。这些花椰菜会不会太大朵？我们交换一下位置，喷一点油在蔬菜上面。这一罐真的还蛮好用的，小小火，我的花椰菜蛋应该蛮好吃的吧？是有苍蝇吗？你不要来。是苍蝇吗？我看不到你，你飞太快了啊！好啦，我收完了。今天影片到这边，谢谢你观赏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拜拜。